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达人每天啊。今天在割油菜啊，发现前面的小麦已经倒了，带大家一起看一下啊。现在在下着小雨啊。今天在割油菜啊，刚拉了一车，现在开始下起小雨了，下大了。前面这一块地的小麦全部倒了，大家可以看一下，风太大把它给刮倒了。本来小麦的产量今年就不怎么样，还有很多麦穗干的，现在一倒产量更低了。这块地是倒的比较严重的，其他的第一块都没倒，就这一块地倒了。现在雨下大了，看小麦已经开始黄了，还有20多天就可以收麦了。这边呢也倒了。这边倒的比较少，就头上倒了一点。起风了，看看倒麦，支不起来喽，倒的就像压的一样，齐刷刷的倒的。还有这么多油菜没割完啊，还得再拉一次，接着装油菜。终于把割的给拉完了，这些明天再割。本期视频就分享到这里了，大家有什么看法可以在下方评论留言，我们下期再见。